前面的录屏忘记开了，哎呀，今天又下雨了。我刚才呢把这儿砸了一下，砸完之后呢，它就出现了上面这个可以循环弹跳的装置。跳过来之后，我就去右边了，我就过来走，到这里，然后呢就往上面去。来这边之后，这边有一个大石头，然后我狠狠一砸，它就碎了。碎了之后呢，我就往右边走，然后这个石头就长了几个角出来，我在右边拿到了一个点点，一个星星。接下来我去找下一个星星。录屏没录上，只能用这种解说的方式了。我刚才试了这儿上去行不行，然后我发现这个上面是差一个星星的我，它现在需要5个，我身上只有4个点点，所以我还是得去左边。然后左边我也来过一次了，我刚才呢，它这个热气球上，等会儿大家就看见热气球了。这个热气球上它有颗石头，我给它砸碎了。然后我现在需要拿到左边这个亮的点点，只能砸。哎，好，然后往右走，拿到了，这样我就可以回去了，我的星星就够了。最近这雨真是下的没完没了的，一不小心就掉下来了。可以连上了，然后我就走就行了。好的，走，还挺绕它这里，我根本不记得我走过哪里。大风车，天津之眼吗？这不是？嘿嘿，又得踩，力量不够吗？为何力量不够？哎，不对，是不是得分开两边踩呀？不对，不对就再走。这我能跳上这些摩天轮吗？跳不上去。哎，又卡了。按照这个卡关频率，我该不会坚持不完这个游戏吧？左边看看，右边看看，还有哪儿？哎，右边这儿是不是可以上去？走，哦，可以。这儿呢？这也能上去。啊，要一点点这样往上走。我从这儿跳吗？哇，不行，不够高，再来一次，还得慢点，着急了容易出岔子。还能往上爬吗？这是我能爬到最高的地方吗？我从这儿上去试试。不行，挺能蹦的呀，我说。左边还有路是不是？看到了，走啊走。哎呀，跳。哦，从这儿跳总够高了吧？原来是我站的还不够高啊！砸！哎呀！哇，天津之眼开始营业了。咦，怎么变白了？我需要干什么？吓我一跳！我需要去左边还是右边？应该是右边吧。我从左边上来的嘛，又给我铺路了。它这个桥的展开方式真挺好玩的，而且这个音效也配得很好。跳，它是要找到橙色了吗？跳，哎，手，五指山，我回来了。是找到什么颜色啦？头发的颜色，青色吗？绿色啊，我以为是青色呢。啊，这个章节就完成了呗。原来如此啊，有点意思。我要滑向哪儿啊？这也太自由了。哎，好好看啊，这个绿。还能变石墩子吗？能。哎呀，我这技能持续时间挺长。孙悟空是72遍，我是1遍。哎，走哪儿砸哪儿。看他不接手就砸一砸，不砸。蝴蝶被我吓跑了。这能砸不？不能。往上还是往下呀？先去上边，
怪好看的嘞，这画的。哎呀，哎，什么意思？星星要去哪儿？哦，又连上几个啊，连上了，太好看了，又是一帧壁纸。走呗，这什么意思？不知道。就这么漫无目的的跑吗？呀，吓我一跳！是我走了之后它就会断吗？那我破坏力也太强了。冲啊！哎，开始跳，下来了。有蘑菇是这么个意思呢。这里画风有点暗黑了哦，像头发丝儿不？嘿嘿，发际线有点高的头发丝儿。这是在哪里？丛林。那么多蘑菇，云南。哎，跳，我跳，我跳，怎么不让我找星星了？太好看了，画的太漂亮了。什么样功底的人能画出来呢？掉下来了，还得掌握节奏。走你，好，来了，就是跑图吗？带着大家欣赏美景。我没有在动了，这是他自己在走。要找他吗？小精灵。也不知道配着我这个雨声，到时候大家听着催不催眠。这叶子画的好好看啊！哎呀，这真的可以做封面，可以做桌面，太漂亮了，赏心悦目，完全。这游戏应该当一个电影来玩。哎呀，坏了坏了，又得掌握它的节奏了。我观察一下，走，先上左边来。我得等着中间这个小方块，哎，好，踩上，走走走，好，哎呀哎呀，坏了，别动别动，哎，好，过来了，怪难的嘞，跳跳跳，精灵怎么不动了？哎，走下边也行啊，不一定非得走上面是吗？呀，还是得走上面，怎么上去的？我从哪儿掉下来走坏了是吗？我还得爬上去啊，有点像玩矮帮那的意思了。好，我得跳过去是不是？我跳不过去啊，我上不去啊，那我怎么办呢？你看上面千变万化，与我无关。哦，我从这儿跳上去是不是？跳到这儿来，走，走，走，像给我铺的路一样。这个不会动，太好了。走，走，走，跳一下，等它变。哎呀，坏了！哎呀，功亏一篑，要有耐心啊！哎呀，看这个小石头还在掉叶子，瞎看又错过一个路。我直接从这儿走行不行？非得要从右边跳吗？说不上来。粉粉的，好吧，真得从那边走。哎，这可以踏，来吧。吃苹果呢？这苹果与我有关吗？好像没有。他干什么？他怎么跟着我了？我的小精灵，脑袋跟我一样。这树画的也很可爱。就一直走吗？跳不上去啊。他又吃苹果了。他能长大吗？好像不行。这也好看，这什么意思？没看明白。小精灵，你吃了我的苹果也不指引指引我。我站在这个最高点，然后嘞，还是我要踏我的小精灵？不对，左边这个地方能踏不？我挨个踩一踩试试吧，上去。哎，这也能踩，让苹果掉下去。他吃完了，然后呢？这个有苹果。哦，我说他怎么一直在我底下转悠呢？吃美了，还不变，还差他的苹果啊？他咋不动了？看看他。哦，要找他来。给我一颗星星。哎，下去了。好的，跟着他走。OK， 出发。这里是完全绿色了。这游戏一玩吧，就很容易玩进来，沉浸式，
心流，我也不知道我自己在说什么，乱说一气儿，又卡住了，从这儿下来。哈，我跳，他现在会跟着我跳是吗？模仿我？真的哎，他怎么一晃一晃的？我跳他也跳，我得把他带上去是吗？跳，上来，走。嗯，哎，铺路了。哦，小精灵有用啊，又变红了。这雨怎么下不完啊？2个小时了还在下。走，我怎么感觉这下能踏碎的样子？我得上去。我踏，哎，这也能踏，踏在上面。啊，跳，哎，配合默契。这要去哪儿？走。他走下面，那我走上面呗。走错了，你走下面，你别跟着我。冲啊！跳过来了。这能踩吗？哎。哦，他从右边能踩。怎么给我关里了？这也能下去。哦，又见面了。来这儿，他来。2人一边。走。哇！要去哪儿？他在一路翻滚。他那方脑袋翻下来，不应该成圆脑袋了吗？过不去了，又吃上苹果了。好家伙，光自己吃独食，你很不大方。他要干什么？跳下去了。我跳不下去啊，他就这么走啦。我也走。这个游戏就是不知道在哪里会被卡住。哎，啊，这需要2颗星星，我要是1颗也没有啊，净跟着小精灵吃苹果了，哪里有星星？这边能上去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底下有没有星星？在底下找找吧，等会儿再上去。哼，不一样的小精灵，各种。你们能告诉我星星在哪吗？好大的地图，他们踩不碎。这好像一个梦境啊，就像是一场梦，醒了很久还是很感动。我这是灰绿的长裙，蓬松的头发。哎，他在这儿了，你好。给我星星了啊！谢谢。OK， 继续走。哎，循环了，刚好像就从这儿来的。刚才是往右边走的，现在可以往左边走了，是不是？还差一个。自动铺路。沉默了。从左边走啊走。哎，这边是红色啊，刚才那边是绿色，然后这里是红色，好快啊，这个变的。来吧。哎，我一踩它就变，等它一出现我就走。哦，我跳的时候它就会出现。明白了，只有我跳，刚才不是因为它变得快，是因为我跳得快。好，哦，机智，走，哎呀，走，走你，再来一个。好，到了。上，依然是我摁一下，他们变一下。行，走，我来。我应该往哪儿去啊？这里。哎，坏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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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白跑一趟。我就在这原地跳就行吧？是的。再跳一下，来了。哎，走错了，好的。难道我要从左边走上去吗？原地跳一下，有可能是左边。再跳，然后再跳，然后再跳，再跳。哎，好，拿到了吧
2颗了。好，去右边。还得原路返回吗？走吧。这个得等等他了。来了，2颗星星上交，可以飞了。哎呀，看这头发炸毛了。哟，哟，可以了是吗？长按 A， 我一直在长按 A， 好不好？哦，可以连跳了哦，新技能，可以跳2下了。行，认真飞一下，1、2，好，上来了。1，哎，这树不能踩啊。1、2，这不能踩啊。往这边走。OK。我跳2次，1次，1、2，哎呀，冲啊！1、2，往左边，1、2，我得等他刷新一下，等待一个时机，还有点紧张。1、2，好，来了。然后往哪儿去啊？哦，左边。然后嘞，右边我飞不上去啊。哎，那我怎么上去呢？总是在一些意想不到的小地方卡住呢。今天跳完这棵树我就收工。一些朴素的小愿望。过来了。我摁 A 可以一直飞吗？等会儿试试。飞不上去啊我。哎呦，可以飞到这儿来哦！天哪，飞得真远。来啦，按 A。哦，上来了。然后接着走了是吗 ？OK， 那今天我就玩到这里啦，还可以，今天很顺利，没有卡住。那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朋友们，拜拜。我有一个疑问，这里是不是存档点啊？不管了，就这么退出吧。嘿嘿。